布里乡公所为了提高务农乡亲的受益保障，率全国各乡镇市的先例，规划明年度补助加强型的水稻收入保险费用10%。也因此，布里乡农友明年度是不必再另外花钱，只要全乡水稻一期稻作减产5%，二期稻作减产10%，农友就可以获得90%的加强型水稻收入保险的理赔金。埔里乡公所为了提高务农乡亲收益保障，率全国各乡镇市先例，规划明年度补助加强型水稻收入保险费用10%。因此，埔里乡农友明年度不再另外花钱，只要全乡水稻一期稻作减产5%，二期稻作减产10%，农友就可以获得90%加强型水稻收入保险的理赔金。水稻的一个保险计划部分的话，也是我们明年度希望能够达到这个行政的一个行销农特产品，还有相关的人才一个回流的一些期待哦。埔里乡民代表会第22届第二期定期大会已经通过埔里乡水稻保险补助预算的审核，明年度公所将补助所有在埔里乡耕作水稻乡亲的加强型水稻收入保险费用。目前全乡只有大约40%稻田已经收割，等到12月中旬第二期水稻平割完之后，将积极跟农业部联系，并且为乡亲争取水稻收入保险理赔金，以保障农民收益。记者高双双埔里乡采访报道。